正在直播中，大家点击我的头像就能看到精彩户外直播了。这样呗，2个呗，大伙儿是不是？哪一个这芋泥啊，挖的挺沉的。哈哈。那小螃蟹籽儿来了。
上咱家小可爱出发赶海喽！这只六角恐龙好像是落单了，呵呵，瞎晃悠，样子还真是萌萌的。